来，你看拿这个肥皮儿，得劲不得劲儿？兄弟们，一家五口有进行了啊！今儿咱抛出100块，尝到成都的面条，跟咱农村做了有啥不一样？走，面条。2道2两50。两人份包，他俩做的是家杀人茶，没有酱香味了。没有酱香都是味浓。不要漏这样吗？因为咱的鸡就公手就是高条，这个鸡有啥区别是吧？小公鸡是小公鸡肉，大汤鸡是鸡腿肉。这边是还给大家加一个菜是吧？我按100的标准，你给我配点上吧。按咱这店里面的特色，你觉得啥好吃，你给我直接给它蘸进去就行了，懂吗？这真是轻易不出来吃饭，真是不会点，直接让俺按店里面的特色，有啥好吃了，尽管给咱放，对不对？100的标准，看今儿都能上点啥，吃点啥，这样我觉得更有意义。这一块。这为啥鸡肉加工的时候都弄成辣了？这我还没来不及吃不成。因为咱是辣子鸡。好，辣子鸡上来就得辣。看它颜色可以呀，这里面有干面皮，还有这个面，有这个肥皮儿、鸡腿肉，还有这个大肥肠。还有这个鸡蛋，其实超级啊，这人都吃过，但是这拌的面呢，就是不一样的感觉。那这个面啊，真是你看没有？跟咱跟屋里面的面真是不一样，所有的面上面吸满那个汤汁，真是得劲儿，我跟你说。还配有这个干面皮儿，见过没？你们吃超级下面拌面了、拌米了，你们见过拌干面皮了没有？这也是洋气吃法的，尝尝这个干面皮儿。哇塞，这可以，这可以。你说这配着干面皮，这是谁研究出来了这东西？你说这干面皮，咱吃过凉了，吃过烧了，还没有见过给它超级里面拌干面皮了这。得劲儿，配菜鸡蛋，这蛋黄这，我以为是鸡蛋露出来的颜色了。再来一个大肥肠，如果女生不喜欢吃肥肠，我觉得肥肠真是不好吃。加这个肥肠就是加的很成功啊！这应该提前用油炒过之后，然后给里面的肥油给它煸出来了，所以这样吃的话一点不油，一点不腻。小酥肉，好嘞，酥肉蘸那个辣椒面，可香。里脊肉比较骚，外面裹着这个淀粉，比较酥酥脆脆的，烧鸡。还有这个肥皮儿，哎呦，看这一大张肥皮儿，你说这肥皮儿都啥走了？尝一嘴啊！来，你尝尝这个肥皮儿。得劲不得劲儿？鸡腿肉啊，看这鸡肉，这肉之前腌过吧？这里面都烤出味儿。这个炸蘑菇，这够低了这，得这个口味的，真是年轻一来一屁股坐这儿了，那真是不会走了这。这面是真过瘾，真美，真得劲！我跟你说，来，趁热快吃。导演想着好吃不好吃啊？因为辣，所以说这辣的东西呢，真是上头，吃的停不下来，并且还不能说话，一说话那口水车流。只要这个面吸饱这个汤汁，这颜色也好看，那看着都有食欲，都想吃。再来献上一口干面皮儿。可以说啊，这个面香已经超过这个肉香了，因为肉吸饱汤汁，肉本来就香，但是这个面吸了汤汁之后，你会发现这个面一是地道，二是香，那感觉真不一样。这个里面还有这个蒜瓣啊，真得劲儿，真腻啊！真得劲儿！吃了一份还剩一份啊！里面今儿的配菜还是比较丰富啊，都知道辣子鸡拌面。我跟你说，能吃了辣，吃了麻，那真是越吃越上头，吃不了了。我跟你说，你都不用去体验。今儿来一家五口在这个县城里面，姐也没有吃完，待会儿我跟你说晚上饭都有了，看老板安排的美不美。妮儿，你让啥这弄啥来呀？妮儿，再来点鱼签儿，上午再给他一拌一整，弄上30条，可好吃。要吃点水了，妮儿。没知道这鱼签是啥味儿不知道？鱼签啥味儿？甜丝丝的，哎呀，那真是可好吃呀！这，走来，妈，你们整鱼签吃了来，开始来上面拌鱼签儿，先来倒点油。哎呀，这吃的地味香啊！来点盐，整个地味儿，来个13香，咸咸了，再来串难得。来说味儿精，嫁给你以后，这锤子不是玩肚子炒，我跟你说，还要烟儿。给我一把面粉，我能把整个锤子给你拌进去来，玩玩骚骚，那啥都能吃。来点桃水面给它拌满，给它起酥裂着，不粘不脱。桃水面都是玉米面，待会儿这桃水面拌上去之后，你看这鱼馅儿片片分明，片分明。给我弄白面，叫每一个孩子都有股参与感。少量多次，均匀的给它铺上去啊。这面了多少，你只要这个鱼馅儿它不粘不脱，那就行了啊，没有啥说非得说放多少放多少了。来，这整个鱼馅儿它拌成这样啊，拌好了鱼馅儿得进来这儿，再来一个鱼馅儿窝窝头，这叫啥？2吃。哎呀，来点谁？上白面。那你们看咱小时候那窝窝头都咋吃了？给它揉成这样啊，
只要能给它团到一块儿，那都算神了。你一个。小漂亮，小子小，手是不小，我跟你说。他妈有这水平，那闺女那手绝对差不了。为啥中间给他留个窝？待会儿里面给他拌点蒜汁，你看他吃的香不香？呀，这个也漂亮。给这你吃的这饭，你得叫全家全部动手，我跟你说。重在参与。呀，没有一顿饭是白吃的，我跟你说。拌好了鱼馅放中间，手里捧着窝头，馍里没有一滴油。咋没有？今天有拌没有？没了黑。洗好了鸡蛋，再放几个。鸡蛋干啥来呢？鸡蛋蒜嘛，有窝头你不配个鸡蛋蒜？你这鸡蛋咋也是漏了呢？你可不拿小杯子吓唬我这煮烧蛋，在我啥都是漏了，我跟你说。帽子也是漏了。好嘞，好嘞，上气儿整8分钟就行了。走，缺个蒜。好嘞。吃鱼馅咋能少了蒜汁了？咱们说来点盐，这样缺了个蒜，比较好容易碎。来，蒜给它切成这样，简简单单挑个料。好嘞。少来点生抽，来点醋，蒜不溜。喜欢吃蒜你就多放，不喜欢可以不用放。来点鸡精。最重要一点啊，啥？来点香末油，香了嘿。待会儿鸡蛋一整成，再给它捣碎，弄到这里面的叫鸡蛋蒜。兄弟们，出锅！好嘞。啥？蒸鱼片儿，卤皮鸡蛋，见过没有？哎呀，真捣蛋啊！鱼馅光香不香？带着媳妇娃子来咱屋吃的河南的鱼馅配窝头。哎呀。河南谁不上这口的？放好了鸡蛋逮进去，来一个鸡蛋蒜，就这样给它炒炒就行了。兄弟们来，河南的鸡蛋蒜见过没有？没有，这给你尝尝。先来一个原汁原味的，这真叫一个香！我跟你说啊，都这味儿，3根原味都不换。来点鸡蛋蒜，炖上去，鱼馅窝头，来点鸡蛋蒜抿上去。每天吃的都是这一口，兄弟们走，每口都是对儿。好嘞，我想自称，我想做11手啊，真好吃。呀，手里捧着窝头，但是幸福了。呀，想吃的兄弟们，还爱上你河南了，你怎么没跟你走？都这玩草刀小，我感觉真是不够吃。河南小妮儿新青春，今儿上午再吃草刀小。呀，腰子小妮儿，腰子面条，你能天天面条，顿顿面条，小妮儿。你河南也不吃面条，你是吃不吃去说全国笑话。好嘞。呀，回老大，这边先给他面条出上。嘿，煮面的功夫，咱先来备个料汁。啥料汁呢？来点生抽，来点老抽上上色。放这边你这种不放啊。再来点，如果发渴了，你看我弄不死你。来点蚝油，来点番茄酱，呀，番茄酱，少来点盐，13香、南得、鸡精、味精，这草刀小孜然粉可是少不了，多来点啊。这有个出去全场十来点江湖上的东西啊，你可以给我们尝试着走一回啊。配菜都是根据咱喜欢吃的配菜，青红椒、漏豆芽、皮鸭子、洋葱，放一个小芹菜，一个火腿肠啊。能弄100个鸡蛋啊，这真没有多着，淀粉丝让它更黏糊一点，和好了淀粉丝给它兑进去啊。看这个汁是不是里面颜色都上来了？你这叫刀削面啊，这都削出来了啊，那用啥削了？用嘴削了？用嘴那叫啃，那不叫削。那你除非找个老师傅来给你学点刀削面，要饭吃嫌磨合，实在不如不知福。面给它煮到8成熟，老师来过冷水。这吃的每根面条那都是双挂机的。这河南3天不吃米黑，3天不吃面，那真是不中。你个3天不吃水，不能一直不吃面啊！那真是说这话不假。面给它投着冷水，那边开始炒菜。好嘞。先炒鸡蛋，里面兑点盐，油热先炒鸡蛋。好嘞。鸡蛋捞出来备用。好嘞。少来点啊！来，放个葱蒜，还有一个干辣椒兑进去，青红椒兑进去，辣椒面儿给它炒香，洋葱、漏豆芽兑进去，小芹菜、火腿肠兑进去，拌炒2下。炒至转生兑面，来鸡蛋兑进去，按着拿出来提前调好了料汁给它兑进去。我跟这炒不鸡蛋忍不住了。兄弟们来，
都这味儿，简简单单的炸上炒刀削，有没有勾起你儿子的回忆？兄弟们，走，买口小水。好嘞。都这味儿炒刀削，我感觉真是不够吃，还没吃我已经控制不住我的口水了。我先来上一嘴。理解啊。啥味儿呢？子弹香，火腿肠香，面香、蛋香、肠香，是不是？呀，想吃的兄弟们，这娘们儿你做出来可简单啊！兄弟们，今儿这个2斤怕都是同款饭吧？为啥呢？有啥普天同庆的喜事啊？这不是一下雨，这在2人眼中那可是漂亮饭，咬着脚都快过上了得。呀，你吃个这面条，你又拿针拿2锅馍子弄上来啊？主食配主食啊，娘。这叫啥？秋衣撒地秋裤了，咋是干？吃过上火。好嘞。这吃了酱面条呢，真是下雨天可以说点糊不用省了，点糊的饭都一样，是不是？有人碰个葱，要是它多多的，看咱用的葱选不选着？来8个菜，啥菜呢？豆腐、豆芽递进去，黄豆、绿豆、胡萝卜递进去。我这个提前放啊，然后就说灌上油吃了够香，简简单单来调个料。啥料呢？你们说放豆瓣酱，今儿这都不放了，按正常的做法来一回，来说盐。来说13香，来说南北，少来点生抽。啥这酱面条里面还放生抽了呢？给就改了口味来，你说吃了，我带你点点好油来。哎呀，说这都行了。从这味儿是越简单越好，不要掩盖住姜它本质的味道，吃的都是一个原汁原味的豆浆味啊！你看那姜稍微放一会儿，提炼完之后都是这样来，给它一蒸，像不像本质的豆汁？哎呀，来，酱到锅里面。提前兑好了面糊啊，这都是白面，给它弄点水一兑就成了。这样在这个汤它会比较浓稠一点。但是你这面糊兑进去之后，勺子要不停的给它稍微搅搅，要不它会容易飞浆。咱们做的是可简单，这上面有哪说这真是买不来酱咋弄了？有哪都是用一个鸡蛋，然后倒点醋，出来都是酸酸的味儿。再吃的是一个绿豆发酵出来的酱，发酵酱。笑，今天你识字不识字，你K出半个字儿。那兄弟来评评理，到底是一个笑还是一个笑？给这一个字儿，我跟你说那真是你操多少回？但凡身边有个棍儿，你看扔你2棍儿。棍儿没来，手吃来上。我就这面条它递进去。但凡头一天喝不得劲儿，你第2天你来碗酱干，你看它没有味着？可得劲儿，可得劲儿。呀，可得劲儿，可得劲儿。好喝人都懂，芹菜丁和芹菜叶递进去啊，这都是灵魂。灵魂。香菜和小白菜，来少不了，白了、黄了、红了、绿了，这颜色必须搭配到位。来一勺鸡精，一勺味精，简简单单，一锅酱面条，出锅。好嘞。一碗兄弟姊妹们先吃。哎呦，这颜色搭配了，口感肯定可丰富。你切片，来点辣椒油。兄弟们走，每口小吃队。好嘞。兄弟们来，下着雨来岳阳这家吃洛阳酱面条来，看这。啥味儿呢？今儿这酱真地道着，我跟你说。呀，主食配主食啊你！你可不知道这碳水咋碳水的快乐。吃个面条还得浇个馍嘞你。都这酱面条，咱们还说中午一做，晚上汤3面，给肉都不换了，俺这能等到晚上。想吃的兄弟们，张娘们你走去吧。兄弟们，带着媳妇娃子来咱屋吃铁锅米面来。兄弟们，今儿下午咱们吃一个铁锅米面吧。妮儿，你那天天面条，顿顿面条啊妮儿。你喝来不吃面条吃的，吃吃不吃就过来上火。好嘞。开始走饭，锅里面倒油。呀，油热倒肉，还得吃肉，真香。来，炒到2面微微发黄的时候，开始放一个葱姜蒜干辣椒。你看这辣椒汁多不多？呀，这天你都不怕上火了妮儿。我为了防止这个发苦，提前用酒来一泡。开始来放一个我最爱的豆瓣酱，这种给就可以了，7号啊。不喜欢放的话，你都可以直接这步来兑点生抽、老抽就可以了。来上2勺，一次上菜，2次出味儿。炒出红油，我说酱味儿。哎呀，你现在就学会了。来，锅里边开始倒菜，梅面、卤面，经常必备的这都叫黄金搭档，豆角、豆芽递进去，泡菜和胡萝卜丝递进去，配备菜，调着段子，开始炸调料。炸啥调料来妮儿？来说盐。13香，13香，南得，来点鸡精兑进去，来点味精，行，来点生抽，少来点老抽上色，来点蚝油提提鲜，来点豆汁啊，简简单单家常饭。好嘞，锅里边倒水，好嘞，那咕嘟个2、3分钟啊，哎，记住往点水，来芹菜递进去，
塞了多少取决于你猜了多少啊！肉3根。好嘞，不吃了，让我吃，来，休息一会儿你。你搬吊子，我都洗完了，你这会儿再给我停了。糊弄个凉菜为主，备一碗菜汤。开始铺面。其实我用这薄面条啊，你就顺着这上面底下铺就行了。好嘞，刚刚盛出来的汤再给它浇上去。慢点。上锅盖，没拔为主。好妙妮儿。小锅，再给它调啊。下面的汤汁再充分吸收一下，趁着这锅气再一拌搅，你看它香不香？拌均匀了啊！葱花给它3沫给它滴在上面啊，再一搅出锅，打个盘去啊！好嘞，哦，妮儿，给。这面出锅了，就这面吃点蒜了，真是香的不要命了。哎呀，这浓水真是好这口啊！这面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都这味儿，你爱不爱？爱。兄弟们走，门口扫石墩。好嘞，兄弟们，你们有多长时间没有吃这铁锅焖面了？这真叫一个香啊！这。妮儿，尝尝汤妮儿。呀，啥条件了？喝汤嘞！小舅，这咋能这香了这？啥味儿妮儿？给兄弟们说说。面香、肉香、菜香。